台中目前呢，风雨的状况不明显，是抓紧分秒做好防台工作，包括了抽水机一切到位，还有台电人员也利用风势空档清醒电线杆上绝缘用的艾子，避免强风带来了盐尘附着上去，就容易会导致停电。请问现在是在量什么？水质。水质的那个导电度。台电人员做好前置工作，准备清洗艾子，但因为风力太强，一度中断作业。沿海强风会夹带盐尘附在艾子上，导致停电。台电人员在台中海线趁风势减弱空档清洗艾子。我们今天要做一些预防措施，做一些艾子清扫，然后减少停电损失。同样是在沿海地带，彰化王宫渔港吹起阵阵风浪，平时热闹的渔港现在冷冷清清。现在这个风啊，你看那个风力发电转的那么快，你看很大很强，浪也很大。在大排旁也已经备好抽水机，避免海水倒灌酿成淹水灾情。而在台中市区，上午没有明显风雨，有时还会出现阳光，但民众还是不能掉以轻心，在台风影响期间，依然要提高警觉。大爱新闻中部综合报道。